刘成浩把封家的投资的那1000万全都给盗领走了，现在人也找不到了。珊珊，一定跟封腾说说，封家那么有钱，可不可以等我们找到刘成浩再说？千万别让我们先背上这1000万啊！妈，我都说了，这是我一个人的事儿，跟珊珊没有关系。怎么会没有关系呢？话不能这样说呀！你借的是封腾的钱，封腾都要娶珊珊了，那就是珊珊的钱，妈妈只有拜托他呀。妈，您别再说了，我本来就是这个事情的负责人，我就应该担当责任的。这个钱我自己会还清楚的。你怎么还啊？妈妈把你拉扯到这么大容易吗？你居然欠了那么多钱，我们就是8辈子不吃不喝也不一定还得清啊！珊珊，你知道从小大伯母最疼你，对不对？你帮我们啊！你要是不帮我，哎呀，我死了算了！大伯母，好，去。你在家陪他们吧。我们去找封腾。柳柳啊，路上把这事跟我说清楚。珊，快走！帮忙！到底怎么回事？对不起，我不能把珊珊嫁给你。什么？不嫁了？哎，大弟，不是讲这个的，我是让你来求情的。你闭嘴！既然我已经知道了这件事情，我就不能装作什么都不知道似的，还把珊珊嫁给你。现在，我以薛家家长的身份向你承诺，这1000万，我一定会还你。哎呀，伯父，1000万就当我们封家的投资，投资跟结婚不能混为一谈。我们不要珊珊还，我们也不会要薛家还的。不行，这钱必须得还，这婚礼也必须得取消。我们珊珊不能在欠债的情况下嫁到你们封家。我薛某人这辈子也绝不占人便宜。哎呀，都要结婚了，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啊，没什么欠钱还钱的。凤小姐，请你明白，我们薛家是嫁女儿，不是卖女儿。这个婚礼我绝不会同意的。封腾，你别听我叔说的，这个案子的负责人是我没有管好，刘成浩才把钱卷走的。而且我其实是薛家抱来的孩子，跟薛家根本就没有血缘关系，所以这件事情跟珊珊没有关系，跟你们的婚礼也没有关系。哎呦，你说什么傻话呀？这1000万你拿什么还呀？哎呦，你这辈子都会毁了，你知不知道啊？这是1000万，你少说几句可以吗？你怎么还？怎么还？你别还了！怎么会？你呢？还想不想跟我结婚？不知道。薛深深，结婚的意义是什么？结婚的意义，这时候结婚的意义是2个相爱的人发誓这辈子不管健康残疾、贫穷富贵，都要不离不弃，相互扶持。你要为了这1000万不跟我结婚吗？可是这1000万，柳柳也是为了家人，你也是因为我才相信柳柳的，我也不知道我应该怎么办。如果我们结婚了，我们就是一家人。你们家发生了任何问题，都是要我们共同面对的，而
而不是像你爸刚刚所说的，是你们家欠我们家的。薛珊珊，你现在因为这1000万就承受不住了，那我想问你，如果以后风腾欠了几百个亿，整个集团都倒闭了，到那个时候我承受不住了，你会离开我吗？不会。可是，一边是你，一边是我爸，我也得为我爸着想啊。冯腾，我真的不知道我应该怎么做。看着我，你现在有足够坚定，相信我。我们可以先不谈婚礼的事情，但是我们一定要结婚。这件事呢，之前其实我已经知道了，只不过不想影响2家人的婚事儿，就没说。那你怎么可以装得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你们究竟把我们薛家看成是什么样的人了？哎，伯父，您别激动啊，这1000万呢是尤承浩拿的，那明天我们把他找回来，这1000万不就还了吗？您说您现在取消他们的婚礼，那明天人回来了，那他们怎么办啊？那要是找不到尤承浩这个人呢？人海茫茫，他要躲起来，你怎么可能找得到他？伯父，您别紧张，我们呢已经报了警，这不大过年的吗？我们想回到上海之后啊，马上处理这个事儿。总之，这个事交给我解决，好吗？不行，就是这一点不能妥协。如果真的找不到尤承浩的话，这1000万，我们薛家会来承担的。说白了，你们封家今天之所以会损失这笔钱，还不是因为封腾认识了珊珊？1000万啊！对你们来说是没什么，可这不是钱的问题，这可是关系到我们薛家的尊严的问题。我们不能因为嫁珊珊而把这件事情一笔勾销。和钱比起来，我们薛家和珊珊的名誉更重要。其实事情真的没那么严重，我们封家每年投资几十个亿、上百个亿的，没有人会在乎这1000万。我怎么听起来觉得你是在拿钱压人？这婚礼难道就不能取消了吗？珊珊是我的女儿，我就做不了这个主？我真的没有拿钱压您的意思，一点儿都没有的，真的。好了，都冷静一下啊！伯父，就算是要还钱，你看现在天这么晚了，等到明天早上起来再说吧，好吗？我们已经知道你们家的意思了，我们再好好商量一下，好不好？二叔，对不起。回家。我说这里，你放点进水了，你这都不用我们进去了，你干嘛还往你身上揽啊？真气死我了！身为爸的女儿，我太了解他的个性了，连1毛钱都不肯欠别人，何况是1000万。就算让他做几辈子的西装来还债，他都会去做的。封腾虽然不会逼我们还钱，可是柳柳心里应该会有疙瘩吧？我更不能这样厚脸皮的去结婚。封腾当时想给柳柳一个机会，大概也没想到连我们自己都深陷泥沼吧。现在该怎么办啊？这些都是讨论怎么挑日子、婚礼细节的方案，我准备得好辛苦。王叔从上海特地拿过来的，就是准备这一次跟薛爸薛妈商量好。
现在好啦，婚礼还不知道办不办呢。每一家都有规矩，我们的婚礼就等这个事情解决了以后再说吧。解决？哦，你真的等薛家筹齐1000万，还给我们才叫解决啊？如果他们认为是最好的办法，我当然想维护他们的尊严。好吧，我知道我哥一定有本事顺利的解决，不为难他们的。那我们呢？明天就回上海了，珊珊跟我们一起吗？先不用，我希望他留下来，多陪一下家人。你也辛苦了，我也累了，睡了。你早点休息啊。长，还真是淡定啊！皇帝不急急死太监。傅小姐，你们特意从上海来这一趟，我们招待不周，还搞出这些事儿，我都没脸过来跟你们告别了。伯母，您千万别那么说。伯父也是担心珊珊的名声，所以才会那么生气，我们都可以理解。说实在的，如果真的为了1000万，我们封家就不认珊珊这个媳妇儿，那岂不是给我们封家留下骂名吗？所以呢，伯父那边还请您多多替我们美言几句啊。傅小姐，我谢谢你的大人大量。老头子有他自己的想法，我们彼此谅解了啊。伯母，这事儿你就别担心了，等这事儿解决之后啊，我们再来拜访您。哎，好。是的呀，珊珊还是要跟我哥结婚的呀，对吧？是啊。风腾呢？在楼上，收拾呢。那我带我妈上去跟她打个招呼吧。哎，好。先生，这箱子我先拿到车上去。好。风腾，伯母，那我们就先回上海了。好，好，好，那路上小心啊。您注意身体。哎，哎，这个你忘了拿了吧？哎呀，来来来，这不是大嫂吗？这是彤彤啊，啊，还有我，这个是爸。哎，这什么时候拍的呀？这个？你私底下调查我的家人，却在我们决定交往的隔一天。对。哥，怎么还不下来啊？像我之前我都跟你说过我有哪些家人了，你是不相信我吗？所以才暗中调查我。既然你那么不信任我，为什么还要决定跟我交往？珊珊，不是这样的，你不要怪我哥，都是我找人调查你的。即使风雨不找人调查，结婚前我也会这么做。珊珊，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啊！其实呢，这是封家人了解你们家一个比较特殊的方式。你看，你们老家这么远，那风月呢找人拍点照片，了解一下你的家人，千万别生气啊！所以你们都记住了，满意了，同意跟我结婚了是吗？我是不是应该很开心啊？好好过年。我们先不讨论结婚的事。以后也用不着讨论了。
回来。对不起，阿哥，太不小心了。我这就去给薛家人道歉。不用了，我们回上海。咱们家大爷爷妻就住在这儿，想要了解点什么，派个人过来一趟不就行了吗？弄得结婚前还要被调查一番，搞得我们像黑户似的，至于吗？这些有钱人做起事儿来，从不考虑别人的感受，真是冷血无情。这种事情有什么好生气的？我要有几个亿的身价，我也会这么做。在你回来之前，我也让彤彤上网，了解封腾的背景。这年头，台面上的人一举一动，都有记者帮着盯着。咱们薛家默默无闻。珊珊，你想想，封家几代人积累的财富，凭什么就你薛珊珊几句话，上门当了媳妇？尽享他们荣华富贵，同样都是调查，只不过封家是用了花钱的方式。如果你觉得受不了、不开心，正好趁现在想清楚，还有个退路。现在的重点也不在这里，我看有成浩是找不到这个人了。我们一家人都要做好节衣缩食的准备。珊珊，事到如今，你要不要辞职？干脆不去上海了，留在老家。啊？你让珊珊辞职啊？哟，珊珊在上海已经待了一段时间了，再说也考上了那个 CPA 的证书啊。你让她回来，在咱们这个小镇上，能找到什么工作来还那个1000万呢？你这不是要逼死珊珊吗？对不起，伯父。找人调查你们家，绝对没有看清你们家的意思。我知道，你们封家家大业大，你有这样的举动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只是通过这件事情，我也觉得我可能还没有准备好做封太太。那不行，我已经向你求过婚了，而且我跑这么远来提亲，我不能白白浪费时间。柳柳那1000万，既然伯父坚持要还，那我们就等还清1000万之后，我们再结婚。柳柳说，刘成浩的爸爸也有投资500万，当然现在也没有人要回去。只是
我们也没有办法拿出更多的钱还给你们。不过扣掉之前一些运作成本，我们至少还有350万。所以，我不建议你们把350万变成1000万之后再还给我。你觉得我可以做到吗？我一直很相信你。好，你放心，我们薛家一定会还你1000万的。还清了1000万，你要马上嫁给我。珊珊，你不会真的要离职吧？哥，你不会真要让薛家还那1000万吧？你们真的不结婚啊？我们当然会结婚，只是往后推迟一点。哎，珊珊，我跟你说啊，你千万别往心里去。我跟你延期那500万，你不用还的，对吧？没事儿。谁要因为500万不让我哥结婚，我就跟谁急。不行不行的，都说好了，1年之内还清这1000万。风月，你是觉得我没有这个能力吗？啊，有。这是薛父的心愿，就让珊珊了了他父亲的心愿，再嫁到我们风家。那个，丽叔，你们婚礼准备的怎么样啦？准备的挺好的。我们决定回美国办正式的婚礼。昨天我也跟风月商量过了，我们在老宅办订婚，然后就直接飞美国。哎呀，我说你们真是折腾人啊！雷声大雨点小的，一开始把我忙得团团转，现在倒好了，我什么都不用做了。哎呀，太开心了！虽然只是订婚啊，但是不能马虎。我和风月会风风光光的把你嫁出风家老宅。谢谢。走吧。你暂时不打算结婚，是真的准备让薛珊珊还钱吗？这个问题我想了很久，这是最好的办法。也真是难为你了。这个世界上啊，最难的给予就是在给予对方的同时，还让对方觉得备受尊重。你想的挺周全的，也为难珊珊了，还得做出一些违背自己天性的事情。你这话什么意思啊？风腾，你应该很清楚，单纯、天真这些在商场上是完全派不上用场的。那个曾经活泼天真的薛珊珊，有可能会为了赚钱变得圆滑世故。当然我没有恶意啊，我只是记得你曾经跟我说过，你喜欢那个令你轻松自在又简简单单的薛珊珊。我知道你想说的意思，但是珊珊她不是一个贪婪的人。我相信随时间的增长，她会越来越成熟，反而也会越来越世故。但是她毕竟要嫁给我。我想，某些方面的艰难，应该不会输给他自己的创业。我们应该支持他。其实我就是有点感慨，因为我曾经努力的想成为配得上你的那种女孩，我现在看薛珊珊就有一点看到我当时的那种影子，觉得她特别辛苦。我没有别的意思啊，我就是希望你能幸福。我当然明白。千万不要为了一些像赚钱这样的事情走了岔路。哪有好妹妹不关心哥哥的？我倒是很想知道，我跟薛珊珊就这样继续走下去，会是什么样子？
个人跑回来了？你现在还想结婚吗？怎么了？是你爸妈在美国那边筹备婚礼，遇到什么事儿了吗？你刚刚又去找凤腾了吧？对呀，我一下楼你就不见了，你也不等我。听到珊珊和凤腾要延迟婚期的消息，你是不是觉得自己还有希望啊？对哦，哎，你不说我都没想到。哎呀，你吃醋了？真吃醋了？哎，你说我这一路上是多让你前女友的醋啊！今天终于换我享受一下看你吃醋的感觉了啊！我没有吃醋，我是在理性的分析。那我也很理性的告诉你，我现在对风腾是一点感觉都没有了。就算风腾跟珊珊将来没有结果，也与我无关。我现在最喜欢的人是你。你不知道吗？人有的时候是需要吃醋的，因为吃醋对身体好。我现在就是特别期待看到我离开封家、离开老宅之后，跟你在一起的世界是什么样子的。跟我在一起的世界啊，保证让你快乐的天旋地转。这是虚拟货币截止到目前为止的进度，没有了那些资本，这个项目也很难再进行下去了。如果大老板还有兴趣的话，我愿意无偿将这些资料都给公司。这个企划案很好啊，其实可以卖很多钱。不如我们聊聊。那就把剩下的那350万当做我卖企划案的钱，做我的创业基金吧。成交。不过作为债主，我想要知道你做什么生意。珠宝。珠宝？我大学室友的父亲在云南经营一所玉矿，虽然我一直没有钱，但是这4年里面，我聊着也就聊出兴趣来了。我还有一位学长在日本的珍珠企业工作。说老实话，我对宝石业的了解是要多于科技业的。柳柳，我过去怎么都没听你说过呀？其实我一直都有在存钱，本来是计划从一个小小的银质工艺工作室开始做的，但是现在既然有这么大笔负债，我就得改变计划，不能再那样干了。现在，我想要创立一个属于中国的时尚珠宝品牌。柳柳一向很有生意头脑的，我知道有一天他的能力终究会发光发亮，却没想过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那么我的条件是在你们没有还完钱之前，这个公司要隶属于丰腾旗下，为了方便掌管你们的账务。用丰腾集团做背景，珠宝公司的运营效益应该是加倍的吧？无论是银行的借贷，还是宝石商的往来，都会信任许多。大老板这是想帮我吧？我是个生意人，只有你们顺利了，我才可以顺利拿回钱啊。珊珊，你还是决定帮柳柳。这不是帮，是薛家的大事，我不能缺席，必须要参与。但是你要知道，出了这扇门，你们就要靠自己。珊珊，我真的很对不起你。要不是因为我，你不用离开公司，也会顺利跟丰腾结婚的。有什么好对不起的？说起来，我应该感谢你才对呢。感谢我？我想过了，就算我将来跟丰腾结婚了，我也只是丰腾集团里那个小小的财务助理，然后年复一年的等待的升职加薪，做一个大公司里的小螺丝钉。但是现在因为你的关系，我可以出来创业了，也许也算是一半的大老板了吧。
那当然啦，从今天起，我们俩就是不分你我的薛老板了。我觉得我又往大 boss 的世界里跨进了一大步。你也别多想了。总之呢，咱们俩呢就努力的干，好好的干。如果你要是真觉得对不起我的话，那将来你一定要让我当成凤太太不就行了？我们一定行的。好，那1年之后，你就是丰太太，我就是薛大老板。薛大老板，我们出发，出发！这里啊，都是我们整理出来的最优秀的店面，人流交通都是最好的，而且租金实惠，房东又好。这间的平数啊，开旗舰店实在是太理想了。它距离地铁车站只有100米，出口还正好对着店门口，简直是太适合了。这个店看上去是不错，不过我们的预算有限，而且这上面也没有标注多少钱。是这样的，这个房东呢对房客也是挑剔的，表明了价格只是其次，只要2位肯出价，我负责帮2位去说。不然我们还有一些精选的店面，租金比较便宜一些，但也是最好的地段，可以给2位参考看看。奇怪了，我怎么看这些店面都觉得眼熟呢？这些不都是丰腾的房产吗？可恶，又想拿上次那招骗我。方先生，麻烦你了，只要房东是丰腾先生，请您一律帮我们自动删除。其实丰先生的房产也没什么不好的，是吧？全都是高档次的黄金店面，保管赚钱的。如果没有其他的店面了，我们就去别家看了。别！这样吧，我给我们店长打个电话，看看有什么其他适合的店面，再推荐给你们。那这次就麻烦你了，我们现在是做生意的，还有，请你转告，只要是没有房产证的，我们一律不租。好嘞，那请2位在这休息一下吧，好吧？谢谢啊。谢谢啊。你对丰腾的产业可是了如指掌啊。我就是扫了一眼，还没有完全实际了解。大老板，薛小姐说直白了，只要是您的房产不租，还要有房产证明呀。我们家胖婶变聪明了。年轻，你母亲上个月是不是刚买了一个店铺啊？2位请。这个是我们店主的私藏店面，不随便租人的。方先生，我想问一下，这里租金1个月多少钱？6万。对。其实这个地段来说，这也不算贵，就是我们的预算有限。方大哥，我们要开的是中国的本土品牌，而且我们有信心跟隔壁那些国际品牌较量。只是我们的资金有限，能不能便宜点？要不这样吧，5万？4万。4万。你要是能够答应的话，我们立马就可以签合同。这样吧，我给我们店长打个电话。那你快去吧。你喊4万会不会太狠了？哎呀，喊喊看嘛，万一4万5也可以呀，反正能少点就是点。房东说了，4万成交。谢谢啊，谢谢，谢谢。
成交了。是啊，好不容易。有你那么狠心的男朋友吗？又要人家还钱，还让人家付你房租，吸血鬼！你个臭丫头！好在呢是自家人开的店，倒也放心很多。哎，是不是就开一家店就可以了？那我完全可以帮忙啊！马上打电话给百货公司的汪董。冯月，这个事情你千万不要插手。你不帮忙就算了，还不要我帮忙。我说风月，你把大哥的事都揽着做了，你还让大哥做什么呀？知道了。伯父，伯父，我家珊珊就住在这儿。对。你们还打算继续交往下去？当然。我听珊珊妈妈跟我说，她已经离开集团了。是。溜溜想要开一个珠宝店，他们在忙着装修的事情。我实在搞不懂，你要他们还钱，可你又不跟珊珊分手。伯父，我和珊珊相爱，为什么要分手呢？不过，我们薛家两个丫头肯定会很努力的。但是，就算他们再努力，1000万不是个小数字。要是他们还不完的话，一定可以还完。我可以养着珊珊，直到她还完为止。我说这话的意思，不是要帮着你，但是听你这么一说，我这心就踏实多了。凤檀，你是好人，谢谢你。伯父，谢谢你。喝茶吧。这个地方我觉得可以先放一些这个。你们请选一下这样颜色的。换一个吧。OK。你过来一下。Sometimes you wonder what if you could rewrite the moment. Sometimes I figure there's another lacking in perfection. Sometimes you've been hurt, then you learn a thing about a few more. 整人，这味道还可以吧？可以。爸，你也吃啊？好，我不饿。这2天辛苦了啊。哎，不辛苦。爸，怎么了？爸，给你说件事。这是什么呀？5万块钱。啊，爸，你不是要给我钱吗？不用了，你自己留着用。听话啊！你也别小看这5万块钱，1000万就是有很多个5万块凑起来的呀。我知道，但是爸，我不能收你的钱，我都这么大了。听话，收着啊。爸呢，有就这点能力，好吧？能帮你多少就帮你多少啊。好好的。谢谢爸。然后2层是给员工的设计的休息室。有蟑螂！快过来，给我们打蟑螂！
了呀！哎呀，一定是隔壁餐厅跑过来的。不行，我们得投诉。这么大一只，哎，风头呢？人呢？注意背上。我回来啦！不是告诉你回来之前告诉我一声，你一个女孩拿这么多珠宝，多危险啊！放心吧，是柳柳护送我回来的。我们俩正在为这批主打的戒指发愁呢。你说这宝石是有红色的还是有玫红色的呢？红色的消费者比较容易接受，但又怕太常见了；玫红色的呢，又怕太新潮，就是接受程度比较低。你眼光好，帮我选一个吧。你别动。玫红色。你说的是玫红色？对。这个玫红色。玫红色。可是这是大红色的哎。以后关于红色系的问题，不要问我。为什么呀？我色弱。色弱？哇！你真的有色弱吗？啊？什么颜色？这什么颜色？这什么颜色？这什么颜色？色弱，我哥有色弱，我这个当妹妹的竟然会不知道。哎呀，据我所知啊，这个色弱呢是会经常发生在男性的身上，什么大红色啊、桃红色，在他们的眼里都是一样的。所以你说我们为什么逛街的时候一定要让我们男朋友帮我们选衣服啊？他们太无辜了，老被我们骂。那我们得给多少天底下男人平反呀？哎，郑琪、言情，你们俩不会有问题吧？我没有啊，所以嘛，我永远都是个当创意总监的料，而我们风大老板就是当大 boss 的料。那有什么呀？大老板只要认得钞票是什么样子就好啦，是吧？有道理。哎，我说你们这么公开的聊别人的弱点，这样好吗？好啊。那既然大家这么开心，我们跳舞吧。所以，你右手食指受伤还没完全好啊？那你字写的那么漂亮，一定下了不少苦功吧？我发现你最近的闲暇娱乐，就是搜集我的缺点。我们俩在一起那么长时间了，我总得多了解你一些吧。像你们这种大老板，想了解谁，花钱派人去调查就行了。像我们这种小老百姓，就只能从生活中的点点滴滴去发现、去了解，是不是？这小嘴儿越来越会说话了。跟你学的。好吃吗？是丝瓜呀。哎，你怎么会点丝瓜呀？我最不爱吃这个了。现在也会挑食了？这也是跟你学的。
你怎么不跟我学点好的？哪儿好？好欺负我！亲爱的，你跟这个盆栽是有仇吗？明知道我对这些花花草草不感兴趣，还硬要我弄。自己动手，怡情养性。你就是爱折腾人。大假期的，人家珊珊都不能休息，还得出门赚钱，还你这未婚夫。说出去都没人信，我都替他叫屈。我觉得我这个决定实在太好了。他现在开始注意到我了，开始注意到我的缺点，注意到那个除了集团公告还有网络以外的我，你知道吗？他现在开始学会挑食了，他已经学会在同等的高度看我，而不是仰视。哎，都是男人哎，快给我解释一下，我哥这是什么逻辑啊？下周就要开幕了吧？是啊，但是还有一批数据来时的坠子被大雪困在了南非，来不及空运过来。你说这不是摆明了要开天窗了吗？你一个管财务的，这个也要烦恼你？当然啦，光装修就花了1个多星期了，如果第1个月还没有打平成本的话，再这么拖下去，那我要什么时候才能还你的1000万呀？你可要注意身体啊！别那1000万还没还，就把自己身子累坏了。我会指望你给我生宝宝的。对，我不能太累，我要尽快把那1000万还给你，然后我要跟你结婚，然后真真正正的成为风太太，再让你们风家子孙满堂。先说不结婚的，可不是我。这1000万会真值，让我们2个像真正的情侣了。珊珊，晚安。来看这里。风尚珠宝呢，是由我和我表姐共同创立的一个比较时尚的珠宝品牌。我们主要都是请一些比较年轻有为的国内设计师来为我们全新打造的，比如说这一款，大家最近都有看过《来自星星的你》吧？这个店呀，可是我未来的大嫂和她的堂姐一起成立的，你们可要多多支持啊！你哥是什么人物啊？子公司开幕还需要我们大家的支持吗？当然要多支持啦！只有这个品牌做起来了，他们才可以心无旁骛的结婚啊！快过来看一下吧。这里设计的还不错哎。整个都挺简单的。这里呢都是我们今年的主打款，每一款的背后都有一个小故事。您可以上前拍。冯大哥。2位明星好，这位是今年5份来的。火火，你怎么在这儿？来做设计助理，所以也不好事先跟你打招呼。你先忙。
你认识王红？是啊，他是自己过来应聘的吗？是啊，他在国外是学珠宝设计的，刚回国，也没什么工作经验，这是他第一份工作。你怎么认识他？他爸可是上海市首屈一指的大企业家。看来你们可以考虑一下更换合作银行了。你没认错吧？面试的时候他还特别拜托我们要给他一个机会。在珠宝方面，他确实需要一个机会。品牌简称 FS， 这是我跟我堂姐一起创立的珠宝品牌。其实啊，珠宝的真正价值是体现在于这个宝石的原料，还有这个工艺的本身。啊，你看那些国外的珠宝品牌，对我们店里也有的，但是我们品牌叫你下，不好意思啊。失陪了。我有点去看一下。珊珊，你怎么把丽叔的订婚礼作为你的销售中心啊？小心他生气啊！哎，不会的，不会的，我送了他一对耳环，他说了，金一亮，最好呢从这个月就开始还钱了。丽叔现在也当真起来了。不错嘛，突飞猛进，越来越好了。对名牌也开始认识起来了。下次咱们逛街的时候，没有借口不买了啊！我这是赚钱的知识，不是花钱的习惯。我现在还负债。哎，我跟你说，珊珊，你看这……哎，吴太太。欢迎要是看到自己的女儿这么漂亮的出嫁，一定会非常的高兴。谢谢你今天让我以哥哥的身份帮你嫁出冯家老宅。记住，我还有风月，永远都是你的家人。好兄弟，照顾好他。放心吧。丽叔，你一定要狠狠的、狠狠的幸福下去，一定会幸福的。珊珊，丽叔，祝你们幸福。如果郑琦欺负你的话，跟我们讲，我们帮你出气。珊珊，我只有当你在祝福我。我一定会幸福的。可走吧。其实你还没有想过要怎么办我们的婚礼吧？没关系，还有1年的时间，慢慢想。我的确没有想过要办什么样的婚礼，
你们家的婚礼也不是我能想得来的。但有不喜欢的吗？其实我不喜欢庭院婚礼，要配合天气，太没有安全感了。我也不喜欢气球拱门，既浪费钱又不环保。我也不太喜欢上新闻，但是我知道，你的世纪婚礼肯定众所皆知。所以，结论是？结论就是，没有结论，让我好好再想想吧。删除法是个好办法。删除法。不知不觉，我跟风腾之间的关系好像有了变化。我觉得自己不再像是他身边的挑菜工、小跟班，而是真正的女朋友。面对事情能一起讨论，一起解决，而风腾似乎也乐在其中。总之是好的变化。